老总，你说哈，人家就倒霉了。本来说今儿个过卡找朋友哈，就莫名其妙哈，愣说人家是共产党。你说人家上哪儿说理去？你他娘女里女气什么玩意儿？哈哈哈哈屁哈！给我正常点。人家是真冤枉哈。连长，连长，你是干什么的？是共产党吗？啥党？八路。什么八？给我打！走，连长，又拽回来三个，关起来。是，走，打！我大老爷女气的，大老爷女了女气，大老爷儿不错，上女了女气的，大老爷儿不错，女了女气啊，女了女气，打死你，打死大老爷，大老爷，打，别打，打死你，去打死。走，进去，快进去，走。于副官，怎么样了？正审着呢。啊，行，审吧。哦，这么一个个的审太慢了，想想办法。啊，发现情况，立即报告。是。文大人，进去。我最后再问一遍，你们这里边到底谁是共产党？没人承认是吧？好，不审了。来人，统统拉出去毙了。等等，看见没？管用吧？你是共产党啊？别费劲，我就是共产党八路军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说我就是你们要找的共产党江东军区代表。马杆，去跟团座报告，就说共产党找到了。是。你咋不早说呢？不是说你们共产党保护老百姓吗？我可是镇上的角儿，你瞅瞅给我打成啥样了，你瞅瞅。老乡，对不起。都怪我没有及时承认，让你受苦了。苦什么苦？一会儿统统给你们拉出去毙了。共产党找着了还毙我们？毙，第一个就毙你。老总，我人都在这儿了，这些老乡们你都该放了吧？哎呀，还真是啥都敢当的共产党啊！佩服，老子佩服，可惜啊，晚了。只要沾上共产党的边儿，就得被枪毙。你们这是草菅人命！去，别给我讲那么多大道理啊，没有用。一会儿先把你这个土八路给毙了，再毙他们。共产党代表来了。是。他说是共军，江东军区派来的代表。哦。这个事儿，还有谁知道？除了我们连长，还有两个在场的士兵，没有别人了。我们是秘密审讯的，一定要注意保密啊。行，带上来提审吧。不，这样，让警卫排把人带来。是。一会儿啊，恐怕你们长官会恭恭敬敬过来请我。带出去，走。走，快点，快！团长客气了。哎，你好，来，坐。好。不知您怎么称呼啊？何敏，江东军区代表。何政委。好。嘿，来人，勘察。是。那
咱们的任务就这么完了？小龙，我们必须马上亮明身份。现在亮明身份，谁信你啊？两波共产党相互都不认识，咱共产党八路军就这么四六不靠？小龙啊，我到部队时间短，认识的人不多。你是老八路，领导上上下下的你都知道。这人是我们首长吗？我刚才还在想呢，这特务团在军区大院的旁边住，这军区大院的首长我都见过，但这个我确实看着眼生，所以我刚才才说没准派了一个新的呢嘛。哎，干啥呀？我去见宋团长。咋见的？我跟他说，我说我就是江都军区特务团的罗政委。你当军区代表何政委，这位是于更阳于副官。你好，你好。来，坐坐坐坐坐。何政委，这是自家兄弟，不是外人。我就是想知道，这次江东军区首长派你来有什么指示啊？这次我来贵团是受郑山司令员之托，想和宋团长谈谈起义的事。好啊。哎，何政委，那我们派去的人呢？啊，宋团长，你们派去的人我们见了。对于宋团长向我军表达的诚意，我们非常重视，所以希望和宋团长当面商洽。哦，我们派去的人你们见到了？见到了。宋团长能弃暗投明，一心归顺人民，我们很钦佩啊。哦，我党的政策是欢迎一切背弃蒋介石反动政府加入人民军队的行列，我们是双手欢迎的啊。是是是是。您喝茶啊。好。哎，何政委，你这鞋哪买的？哦，在龙福鞋庄买的，你喜欢？哦，不是，我随便问问。来来来，喝茶喝茶。去叫人去。我去啊。有喘气儿的吗？我们是共产党。大点声，你那虎劲儿呢？今天这是怎么了啊？都抢着认自己是共产党，吃个饭都不让吃踏实了。不吃了，走，看看去。谁呀？谁呀？喊什么呢？喊什么呢？我们是江东军区郑司令派来的共产党代表，要见你们团长。愣着干嘛？赶紧报告去啊！连长，我看这几个人好像是今天哨卡闹事那几个。我说这老娘们怎么这么面熟呢？见过呀，共产党现在成了香饽饽了吗？你们当这是什么地方？想见谁见谁，想说啥说啥。马杆，哎，进去打。好。哎，等等，你们可想好了？万一我们真是共产党，可别怪姑奶奶没有提醒你。老娘们，你威胁我是不是你？哎，先等等。我们希望二七八团能即刻派出正式代表，和我到江东军区走一趟，当面和我们的首长谈一谈起义的细节。哦，何政委的意思是我们再派人过去？对，最好是宋团长和杜副团长亲自前往，以示贵部队的诚意。对对对，应该应该应该是。哎，何政委还没吃饭吗？啊，这样，根阳，弄点吃的，弄点酒菜，让何政委先吃饭，吃完饭我们再商量，好不好？何政委，请。宋团长太客气了。那好，恭敬不如从命。宋团长也可以再想一想，如果我刚才的建议不妥，你也可以写一封信让何某带走，也算是宋团长的一片诚意。嗯，你看如何？行，我想一想，咱先吃饭，吃完饭再商量，好吧？哎，警卫兵到。来，带何先生去吃饭。来，请。来，请。是，请。
三位，我可告诉你们，共产党不是你们想认就认的，既然认了，就别后悔。唐总，我看这个何政委八成是个假八路。不对，这里面一定有问题。他刚才说看着我们派去的人呢，可是梁涛已经死了。不对，我觉得他想让您和杜团副去军区啊，就是想一网打尽，还想让您写亲笔信，就是想抓住您投共的证据。这个人也许是中央军派来试探咱们的。有可能，有可能。陈征是个老狐狸，搞不好给咱们下了个圈套。对，报告，进来。团座，于副官，那三个跳大神的突然发神经病，说自己是共产党。又有共产党啊？他们说他们是哪儿的共党？也说是江东军区的，是杀郑司令派来谈判的。团长，这跳大神的呀，是这样。三位，不好意思，团座有令，请三位到团部一叙。请，请。这共产党这么好使啊？咱俩也说是共产党。哼！他娘的，长官。你们来，其实吧，我俩也是共产党。马杆儿，嗯，嘿，打！就你们还共产党？别打了，总。宋团长，那个政委是假的，在监狱里我们见过他。我们就是怕你们上了他们的当啊！来人，团座，把何政委请上来。是。哎呀，宋团长太客气了。哎，宋团长有客人啊？不认识，自己人。这不是刚才抓的那几个跳大神混饭吃的老百姓吗？怎么？宋团长还要请这几位给自己占卜一卦吗？我们共产党可不信这一套。放屁！你个狗头！你给我闭嘴！宋团长，这是唱哪一出啊？何政委，看来你们真不认识。我给你们介绍一下吧。这位是江东军区政委何敏，这位是江东军区特务团罗政委，这两位是他的警卫员。你们共产党在一起共事却不认识，这很有意思啊。爸，你们不是很擅长装神弄鬼吗？一会儿跳大神，一会儿又冒充我党干部。江东军区特务团罗政委，我这个顶头上司怎么没见过你这个直属特务团的下级啊？怎么不说话了？还有这两位警卫员同志，我竟然不知道特务团警卫连还出了女兵，这也太官僚主义了吧。这位女兵同志，你是何时当的兵啊？就在我离开江东军区的这两天吗？我啥时候当的兵关你屁事啊？别说话。你罗政委啊，罗政委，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你看你的女兵和男兵一样满口粗话，你就是这样进行思想教育的吗？说你们到底是谁，是军统还是中统？哎呦，我、啊、我何政委，不是吧？我告诉你，我们真正的何政委五天前已经调走，现在新来了一个政委，但他根本就不姓何。团座，这个何敏有问题。我倒是觉得这个姓罗的像个真共党，你觉得呢？我也不确定，都有疑点。
我看几位还是早点坦白，兄弟也好向宋团长求个情，饶你们一命。老子先弄死你！别动！奉团座命令，共匪擅闯军营，煽动叛乱，扰乱国军士气，我压下去，天可以拉出去枪毙。走，走！我的心，快！我的心，我的心，是三婶子自己给我做的。等等。过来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的鞋是三婶子自己给我做的，这是我跟你的接头暗号。我这还有郑司令员给宋团长的亲笔信，你看。开始吧。是。没多大事儿，一会儿大不了脑袋多一个洞，到时候千万别躲，万一一躲打掉半个脑袋，那时候可就遭罪了。你说你咋就不承认呢？啊，你也不是共产党，你说呀。警文他们马上就到了，如果他到之前搞不清楚谁是真的，我们就非常被动。表哥，表哥，着了，什么情况？是军统，军统，谁是军统？两个，两个都是军统啊？怎么两个又都成军统了？前面，你到底是不是共产党？报告宋团长，我不是共产党，在下是宋团长。刚才，你到底是谁？不说实话，我现在就打死你！我是江东军区特务团政委罗天静。还敢冒充罗政委，你胆子不小啊！高司令，宋云杰在此恭候高司令。宋云杰啊，你好大的胆子！部队发生这么大的事，为什么迟迟不报？你眼睛里还有没有军纪啊？有没有长官？高司令，高司令。请高司令。宋云杰，我问你，刘希军和汤化龙怎么回事？为什么隐瞒三天不报？高司令，你也清楚，二七八团缺衣少粮，兄弟们，别跟我说这些，自夺礼。一个大活人没了，还是你们二七八团的高级军官，怎么着，想蒙混过关吗？司令部几次询问你刘希军的下落，你他娘支支吾吾撒谎隐瞒，你鬼鬼祟祟的搞什么名堂？啊，有什么阴谋吗？我问你。是谁打死的刘参谋长？人你打算怎么处置？那人已经关起来了，静候高司令发落。到里面说。
我不是罗政委，我叫邱永年。罗政委已经牺牲了。这件事情之后，我本想向司令部汇报，但是汤化龙突然越狱逃跑，所以。打！跪下！高司令，打死刘参谋的就是他们。你要是下个命令，马上枪毙！首长，住手！住手！把剑放下！大哥，把兄弟们放了！刘希军是我杀的。什么？把他给我绑了！大哥，别动！慢！高司令，杜副团长可是宋团长的生死弟兄，宋团长这样大义灭亲，也算是真心改过，还望高司令开恩呢。高司令，好了，宋团长，立刻召集全团。我和段处长要宣布陈司令的命令。是，全体集合，带上去。起来，起来，走，起来。罗政委牺牲的时候，一再告诉我，要完成二七八团起义的任务。当时信已经丢了，而且通往军区的大小路口全部都被封锁了。如果再让军区派一个政委来，那是绝对不可能的。无奈之下，只有我来扮演政委了。那他呢？他是我姨妹，叫龙梅，这次帮了我很大的忙。我帮他老大忙了，打探中军哨卡、箭马、半大山啥的。这次委屈你们了。嗨，这算啥委屈？对了，邱先生，您在特务团任什么职务？厨子。厨子？主要是我对这一带的地形比较熟悉，我这次的任务就是给罗政委他们带路来了。啊，是这样。你那封信啊，一看就知道是假的。为啥呀？